她是一个母亲，却从不曾被儿子叫过妈妈。平时我就是管她叫云姐。她是一个事业小成的女人，积攒千万却被儿子挥霍一空。现在已经败得差不多了，我手里就剩了42%吧。一个女人独自撑起一个家，为何总是受伤？我要是不在了，整个这个家就是散了。如今面对儿子的公开致歉，他那张冰冷的面孔又能否从此焕发春意？妈妈，我爱你，对不起。重庆卫视，谢谢你来了，让我们共同见证。本栏目由护眼第一部来意叶黄素冠名播出。